小青是一名应召女郎，平时就是照顾自己的女儿和行动不便的父亲。这天，她在接到一个电话后，站在街头准备营业。不一会儿，约好的男人来了，小青跟着上了车。男人忽然问一句：“你们失踪的女孩找到了吗？”这句话令小青感到疑惑。男人继续说，他所里有个朋友是从他口中知道的。小青想起来了，同行的姐妹小梦在半年前失踪了。男人又说，怎么还出来接活，不害怕吗？小青没有想太多，那都是半年前的事了。然后跟着男人到了住处。男人把绳子扔在桌子上，想让他把自己绑起来。小青忽然感到不对劲儿，借口去洗澡，赶紧给他朋友打电话。他怀疑这个就是绑架小梦的男人。朋友接到电话，带上3、5个人前往。小青这边装作若无其事的走出卫生间，却被打晕了过去，接着被绑到了别的地方。朋友根据地址来了，却扑了空。男人名叫李牧，这不是他第一次做这种事儿了。他先是侵犯过小青后，再把她关进一个废弃澡堂的笼子里，这里暗无天日，而笼子外还有3个女孩。几天后，小青已经饿得晕了过去。同样被囚禁的女孩给她一碗水，小青哭着问她这是哪呀？原来眼前这个女孩就是小梦。可是小梦就像哑巴了一样，问什么都不说话，一副很害怕的神情。这时门口有了声音，小梦赶紧离开了。小青被关了几天后，情绪逐渐崩溃。李牧把她扛回了家，给她洗完脸后，又准备好了饭菜。饥饿难耐的小青立刻吃了起来。李牧开口说，已经把小青调查得很彻底了，有一个生活不能自理的父亲，还有一个女儿甜甜，今年上幼儿园。你在我这儿好好干，保你家人无事儿。因为担心家人的安危，小青只好点头。在这儿，其他3个女孩也是李牧的挣钱工具。她们一在这里太长时间，每天都被李牧的观念洗脑，已经适应甚至享受这里的生活，甚至还把李牧当成救赎者，有了特殊的感情，时不时的还因李牧对谁好而争风吃醋。这天，小青被李牧领出去挣钱，车上李牧把一个窃听器放进小青的衣服里，以防小青耍花招，威胁道只要乖乖听话，就不会有人出事。小青只好来到约定的地方挣钱，李牧这边窃听到声音才满意。事后，小青回到车上把钱交给李牧，但实际上是李牧让人拍下视频，防止小青跑路或者报警。因为小青表现不错，李牧带着她回家看望父亲。路上，小青看见一伙年轻人，想向他们求救，可话还没说出口，就被李牧制止，对几人说只是夫妻吵架。此举令李牧十分愤怒，他以为小青已经乖乖臣服于自己了，没想到还时时想着逃跑。李牧把车开到一处废弃的工厂，拿着钳子要拔了小青的牙。小青内心防线彻底被摧毁，害怕地哭喊着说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从小青的遭遇可以看出，那几个女孩也是这样一步步成为傀儡的。就这样过去了9个月，小青已经彻底融入了这里的生活。在小青照常工作的一天，男人哭着说自己的难处，然后给了小青很多钱。小青认为他是好人，立刻把门关死，拿出纸笔写上我被绑架了，帮帮我。男人却不相信，让他赶紧走。李牧听出了不对劲儿，立刻就来到了酒店。小青眼看实在无法说服男人，在李牧赶来之前，他把纸条吞进了嘴里。随后李牧闯进了酒店，他环顾一周，看看有什么可疑的地方，然后怒打男人一顿，接着带着小青离开了酒店。车上，小青一直担心自己刚才的所作所为已经暴露，李牧却什么也没说，还把小青带回家过夜。第2天，小青回到澡堂里，引起了其他女人的不满。长时间的洗脑让女人都对李牧产生了特殊的情感。他打了小青的脸，怒道，你凭什么勾引他？这都被李牧听见了。他生气地拿回一个麻袋，让女人钻进去。女人立刻浑身颤抖，哭着喊着不要，紧接着就被李牧狠狠地惩罚了。女人就这么死了。小青偷偷告密的那个男人不仅没把小青的求救当真，还在按摩院对别人讲起这件事。旁边的人越听越不对劲儿，他就是小青的朋友。当晚就找了几个人一起找李牧算账。李牧发现了几人后，立刻回到家。究竟是谁泄露了自己的秘密呢？李牧脸上早已布满了汗珠，他摘下眼镜，拿着斧子等待这几人的到来。不一会儿，这几人就拿着家伙找上门来，双方立即爆发了一场恶战。虽然对方人多势众，可是加起来却打不过手持斧子的李牧，最后几人全被李牧杀害。新一天的工作又开始了，李牧照常监视着小青，可小青在知道他杀人后，只想马上离开这个杀人魔鬼。小青看准时机，在电梯口扔下监听器逃跑了。李牧感觉不对劲儿，四处寻找，无奈上次打架腿受伤，走不快，没有追上。他凭着感觉走进了一家台球厅，面对询问，服务员小妹神色很慌张，只给了一个已经走了的眼神。
李牧出去寻找却没有找到，他心里挺烦躁，但是也不着急，毕竟小青的家人在哪儿他都知道。李牧走后，小青从台球厅的内门走出来，第一件事就是报警。当天下着大雨，小青急匆匆地赶回家，发现父亲已经遇害了，想必是李牧干的。她痛苦地靠在墙边哭泣，一抬头，李牧就在屋内。接着，小青被绑了起来，并被残忍杀害。这时，警察赶到，将李牧抓捕归案，成功营救出剩下的2个女孩。李牧犯案累累，数罪并罚，被判处死刑，一代恶魔就此陨落。影片改编自轰动全国的河南洛阳性奴案，虽然全片制作成本仅用40万人民币，可是呈现出来的效果却很不错。导演对影片很多细节的处理都很用心，对真实案件也进行了较为合理的改编。一些可能会引起不适的场景都用比较艺术化的电影语言表达，男女主的演技也很在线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看看。